说实话，光一两个空调，它能花多少钱？对，不加，不舍得开咱装空调那儿。对，一点不加。小弟啊，这咋样？哎呀，真凉快呀，真凉爽啊！真舒服啊！我等了，这衣裳也不湿透了，也不湿透了啊，不爽。这带劲了吧？带劲。杨老师要开没开？开了，开了吧？一定得开着啊。对。就是给大家这个视频呢，就是给大家揭示一个啥啊？就是好多人问，周兵啊，你给闲置装个空调，电费怎么办？对啊。首先这个电费这个东西不要担心，这没事啊，咱不说这每个月都有工资嘛，来，咱不会叫这操心电费的事的，我给大家看看啊，看见没有？这是这人的家，对，那个呢是我租的直播间，对，这是我家，对，这是我家，我租的直播间，给大家看看，来，大家看这个线，看看，看。呀，前两天俺小宝你结婚的时候，咱村的发小搁这喝酒，我没打扫，地上有点脏。这我直播间，然后这儿的电呢是从我直播间吃的，对，然后呢，我的那个直播间的电费呢，我是挂我的支付宝自动续费，对，不存在，绝对不可能会断费，对啊。这个没断过费吧？没有，从来没断过吧？没有。只要一块没费了，它自动是从我支付宝上扣的。对，这个电费，我为啥给这说？这不要担心去关那个去关。这一会儿就我自己在屋里别开了，有切了再开，不要那样。我绝对不是，因为钱我交着的。我说实话，光一两个空调，它能花多少钱？对，不舍得开咱装空调那儿。对，一点不加。啊，所以说呢，不能当摆设。对，所以说放心这啊，请开着了啊。这个哪里？感谢啊，对，还有一个这个小问题就是啥吧，也是给大家做一个这个小的解释吧，知道吗？然后这那么热，你又那么胖，对不对？对，咱不管穿短袖嘛，其实这个肤质这个事我不愿意提，但是还是比较心酸的。对，我不愿意穿短袖。对，为啥嘞？其实可能会有人说这咋说了？其实这是一个很好的人，俺从小都在一块玩。我这么的，我跟俺弟弟就是10来岁的时候都跟着他跑着玩。对，他会养，咱在他跟前坐着玩。对，打老片。对。我曾经也说，我说这不碍事，我说咱穿短袖吧。这儿的胳膊小儿麻痹症，这个胳膊生长的比较小，对，就这样，对，比较小，可以我看看，给大家看一下嘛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看吧，就这样，对，生长的比较小，对，他自己热点不怕，对，这是自己仰着头，我热点不怕。小孩看见了能啊！俺村里有的小孩，有的比如说他穿到这个胳膊又小又细，还非常弯着起来，对，怕下边人家孩子，对，就是这个情况，很心酸。说实话，这个人有机会了，大家来到俺家了，跟这交流，绝对是大好人，都知道这人咋样了。我说实话。他40多了，他讲究啥？对，他要是不是怕人家小孩，我就穿个短袖，对，咋办？对，就是怕因为村里边的小孩比较多，俺村比较大，对，下边人家孩子，说实话，这个东西有的吓亲人嘛，对不对？咱没见过，说句实话不好听啊，俺这爷俩的，是不是给鸡巴子？都被鸡巴了，都被鸡巴子，吓着人了，所以说吧。大家多多理解。对，还有说啥？周兵，那你有的时候为啥有时候在左边，有时候在右边？因为有的时候俺直播长的是前置摄像头拍的，对，它有这个镜像，对，镜像会变方向。对，比如说现在你看这儿的手，这儿嘛，因为残疾的时候是左手，对，左手，但是他坐到直播间的一镜像，它翻过来了，变成右手了。对，所以说呢，大家这个多多包涵，对这儿也多多包涵。对，人绝对是个非常好的人。人说实话，他人能拿一点，俺玩不到一块去。对，不光俺丁俩，俺村的所有的发小对这儿没有差的。对这儿没有差的，都对这儿特别好。好，弄点酒，弄点菜啥的，都是点到这儿家一吃一喝。对啊，这个没事，反正这些年了也不怕了，就是能拿都能拿着吧。就是热点就热点吧，热点就热点吧。你看这刚出来没啥位置，你看看这里汗，
我也都会。看，这真好穿。对，特别怕热，因为我直播间刚你说了没的，对还是感谢大家多多支持。对对对，谢谢大家支持。是吧？在俺自媒体的道路上，我从来不说俺弟兄俩有多大能力，咋着的。在这个自媒体道路上，没有大家的支持，没有粉丝的厚爱，俺啥也不是。对，我说实话，俺啥也不是。对，我可能我还在玩破大货车的。对，小弟你可能在那上班的。对，真是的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一路的支持。像俺弟兄俩，俺兄弟俩给这儿装个空调，其实不应该感谢俺，应该感谢您，没有您的支持，谢谢大家，俺也没那个能力。对，咱说句实话不好听，我并不是说在毁自己的人设，在那啥，小弟，咱弟兄俩要是真在外边打工，咱不舍得给这装空调。对，实话实说。是的，在外边打工，那回来要是看这热闹，花个100文能给这买个空调都，能给这买个风扇都不来了。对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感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啊！以后俺继续拍出好的视频，对，供大家观看。以后最近一段时间忙，对，以后俺不断更了，对，这个，哪怕一天只发一个，俺不断更了，对，能发俩俺就发俩，对，啊，可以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走，上你那屋200位，走。然后这个线都是车往这儿家的线，对，电线，对，车到这儿家的线。这个不是那是啊，这个不是线头脏，可这是可绑着的。这个不是2根线系的，这不是嘛？2根黑线跟2根红线不是在这缠着的吗？对。啊，这个线就是通到这家的线。对啊，我交着电费了，不要担心家人们啊。没事。可是热的。